今天你不把话说清楚，我就不叫蒲飞。蒲飞，你真的喝醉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！还怕我吗？你这个孬种，那是对香香没有感情，你为什么要留下来？我到今天才知道，原来我才是个笨蛋。你怀疑我们，你就是大笨蛋！啊，混蛋！你知道香香怎么从舞台上面掉下来的吗？因为我告诉他你要走。他掉下来是因为他没有体力，你想象力太丰富了。是啊，他一天到晚想着你。废话，当然会没体力了。蒲飞，如果你真把香香当成你的女人，你就不应该这么说她。哎呦，你现在会心疼了你啊！你，我的链子，松开啊！怪不得香香跟你在一起会这么不开心。哎，你动脑子想想好不好？啊？如果今天你在香香的心里不是最好的，她为什么会选择你？啊？你没有出现以前，我跟香香是最好的。现在你出现了，你要我这口气怎么咽得下去？你真是个笨蛋！哼！你这个王八蛋！哎呀！香香，香香，你在干什么？来，你在干什么？啊？蒲飞，你怎么喝了那么多酒啊？告诉我你在干什么？哎呀，你放开我！啊！我问你，你到底有没有爱过我？我不爱你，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干什么？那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我问你，你跟关安逸的关系到底有多深？我连你过去的关系都不问，你居然问我现在的关系，你不觉得这样很可笑吗？如果你认为那些女人配得上跟我有关系的话，我无话可说。想想，我只是个简单的男人，我已经不知道怎么去爱你了。我已经尽力了，我用尽了全身的力量去爱你。可是你从来都认为不够，为什么永远不够？你要多少，我都可以给你。可是你为什么不能像安逸那样爱着我呢？总之，你就怀疑我跟安逸有关系，对不对？虽然你跟我在一起，可是你的心从来都没给过我。这就是我的天性，没办法改变。我早就知道你跟安逸的关系是熟的。那天，你跟他在我们家门口踢罐子，你知道我心里有多妒忌啊！因为你从来不可能跟我聊得那么开心。想想，我从来不介意你的过去，也不问你的过去。可是你为什么要骗我呢？直到那一刻，我告诉你安逸要走，
我才知道原来安逸在你心目中是多么重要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事情是怎么样？你告诉我。好啊，那如果你要知道，我就告诉你。是你说不想要小孩的。我问过你多少次，你都说不想要小孩。你知道吗？出事的前一天，我刚刚去医院做了人流。那天晚上，你恰巧又不在家，我一个人哭了一整夜。第二天上台，我一直在撑着，可是我转圈的时候，实在是撑不住，摔了下来。我你怎么了？我的眼睛好肿，好丑哦。程峰，我昨天晚上听到你哭了。对不起哦，我吵到你了。没关系，我本来想起来安慰你，可是又怕吵到有容。怎么了？是不是你爸的事啊？你爸爸没事吧？没事。昨天晚上怎么回来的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啊？不过还不错，你没有醉到连家都不认识。这链子怎么了？戴链子犯法吗？不是，我只是觉得你戴那条链子挺漂亮的。起来了就去洗个澡，弄得脏兮兮的，回来就得换床单了。等一下我要出去，愿你会来接我。但我要去哪儿啊？拍封面啊。我今天没事，可以陪你去啊。不用。昨天晚上跟安逸喝酒，安逸有一条一模一样的链子。